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各位听众朋友，没有名字的人给他推荐这本书。这本书呢是台北邮局文化出版社出版的。这本书是由五个平埔族年轻人怎么样去寻找自己的家世背景，怎么去寻找作为一个平埔族人在历史上怎么样的经过被遗忘了，在历史的书写上面他被消失了，但是他们明明还活着，整个种族都还活着，文化还留着，为什么就这样被抹去了呢？为什么就这样被隐藏在荷罗兰跟客人的身份之下呢？所以写了这本很特殊也很有意义的书，没有名字的。那么这本书里面呢，都有这个序言，序就是一本书主要谈论的内容。那么这本书呢，有其中有两三篇推荐的序，各个学科的学者所写的序呢，华哥今天呢来先介绍一篇推荐的序，是由方克周所推荐的序。方是四方形的方，克是克服的克，周是周传的周啊，传那个周。那么方克周是谁呢？他是现在网站上专门探讨平埔系统的这样子的文化的网站，叫做马大台湾，马大台湾这个网站的负责人。马大是什么？马大是西拉雅人讲的眼睛的意思。所以今天台南有一个镇叫做麻豆，麻刀麻刀文丹的麻刀了。这麻刀实际上就是西拉雅族所讲的眼睛呢，马大。马大呢，不只是马大呢，整个南太平洋发过去的夏威夷啊，去过马绍尔，去过万纳度，那边南太平的原住民通通称呼眼睛叫做马大，是南岛民族共有的名词。所以他们的平埔族本来就属于南岛民族的一支啊，所以他这个网站呢就用马大台湾啊，这个网站的主人叫做方克周，他写了一篇序叫做找回自己的名字，寻得回家的路呢。找回自己的名字，寻得回家的路呢，他这个序劈头第一句就讲了，这本书的作者陈以真呢，我也认识他这个女大学生毕业以后，现在 在田野里面做一些工作，尤其是关于原住民平埔族的复民的运动。有一天陈以真告诉我说，原住民的事呢，值得我们用一辈子来认识。这首方克周说，当时我对这些东西没有研究了，所以他讲的这句话，我只注意到他讲的这句话，那一瞬间其实我不知道怎么回答他，因为我不了解这些事情。一共就在2013年的春天，我偶然机会得到一个埔里的有一个平埔族的朋友告诉我说，在埔里有一群这个平埔族的人啊，还有他们的巫师啊，他们的巫术很厉害。因为我在拍摄影片，在拍摄记录呢，听到这个事情我就跟着他们去了。我去的地方是在哪里呢？就是南投埔里啊，埔里镇啊，那边有一个大南部落。我原来是想要去拍摄是什么呢？因为听说大南部落里面他们就是平埔族的格哈武族，有个祈祷说这里有很多有关于还归啊还归伯也构述了。本来我是想要去拍还伯贵也构述了，我们去还归伯还伯贵也构述了，因为我对故事很有兴趣呢。但是我没有听过什么族叫做格哈武族啊，在南投我只听到南投山上有信义乡的布农族和仁爱乡的泰雅族赛德克族，当时我并不知道平埔族里面有一个族叫做格哈乌，在南投埔里的地方。所以我就和这个网页的网友一共40个人啊，就这样浩浩荡荡开到埔里去了。那么埔里呢，格哈乌族的平埔的长老呢叫做潘印玉啊，姓潘啊，印是答应的印，玉呢是那个玉山的玉。
潘应玉长老呢很害羞呢，但是他很热情地接待我们，然后带我们去看一个府里的文物馆。这个文物馆里面到处充满了平埔族当初的老照片，还有他们打猎用的一些陷阱啊，他们用的一些竹器啊。但这个文物馆里面所有的文物啊，都积满了厚厚的一层灰尘，显然是很久没有人来看过，也很久没有人来参观过了，显然是不太受人家欢迎，这个馆人家对那个没兴趣了。就像他这个整个平埔族的文物馆一样呢，其实南投的平埔族呢也一样已经走入到历史的风尘里面了，没有人去注意了。潘应玉长老啊，他讲的话是闽南话，就是葫芦威啦，但是我听了又觉得吓一跳，因为他说的这个葫芦威的腔呢有够重啦，比阿华的更加重啦，阿华的葫芦威我都听不上有啊。给那个潘应玉长老讲的，他说他讲的是葫芦威，但是我拢听不上有啊，因为 Q 上会重啦，啊，这个 Q 其实就是背部腔啦。然后呢，我和那个 Bucky 呢，两个人就在活动中心里面把摄影投影机的器材布置起来。聚会开始的时候，突然来一个女性的阿伯啊，女性的祈祷走上讲台去。我开始录音的时候呢，看到她拿起了麦克风，只讲了一句葫芦威叫我是格哈武族，我是格哈武族人。接着开始讲了三分钟话呢，我一句也听不懂，因为那三分钟讲的话呢全部是用格哈武的平埔族语讲的，我一句都没有能够听懂啊。在这个时候我才第一次受到真正的震撼了。给阿伯叫了朱玉胜，朱元璋的朱，玉呢玉山的玉，胜呢、啊、干什么的神呢、啊、朱玉胜阿伯说的话呢我根本听不，但是他显然的就用非常流利的格哈武平埔族的话呢讲了三分钟了。他说呢这个三分钟，这个阿伯的三分钟的演讲呢对我的人生起了基本的变化了，因为在我的印象里面根本就不太知道有平埔族，而且我们印象里面即便有了平埔族印象也说平埔族已经汉化了，他们的语言没有了，但是我就明明就听到这个阿伯用沙文金公格哈武平埔话讲了三分钟不间断，而且非常的流利。那么到底怎么回事呢？为什么有一些官方的人或者是有一些不了解平埔族的人就用他们已经完全汉化连语言都没有了就做这样的论断呢？我明明就亲耳朵听到一个阿伯还可以用非常流利的平埔话格哈武族的话演讲三分钟啊。那么像这样的情形其实花哥也碰过两次了，一次是在台南完全全程听到人家用喜拉雅的平埔话从头讲到底，一次呢花哥在采访的过程里面在马萨了，剩下两姐妹八十几岁的，一个快九十岁了，兄妹了，竟然两个人用马卡道语在对话，花哥一句也听不。像这些过程这些人明明就还存在我们的社会里面，他们的语言还非常的完整，为什么我们就宣布他已经绝种了呢？他明明就还在前面呢、就像台湾黑熊曾经被宣布已经差不多绝种了，结果九二一大地震以后很多横贯公路的路断了，有十年的时间没有任何人拍到台湾黑熊的照片。有一天有个游客到了塔塔加安部的游客中心，他看到草原上谁养了一只狗，这么大一只黑色的狗在那个草原上里面翻滚，他就拍了一张照片。这个照片当时不手机啊，是用照片呢、底片拍完以后回来相馆的人给他洗张明空，这是什么？他说一只很大的黑色的狗，它不是狗啊，它是熊啊，啊这样子吗？然后再去查一查玉山公园有悬赏，谁拍到台湾黑熊的照片奖赏10万，那这张照片就变了台湾黑熊重出江湖的照片。他以为是一条狗随便拍了一张照片得到10万块，接着一二十年的之间陆陆续续一只熊跑出来啊，
然后出现了一个黄美秀，哈，黄美秀这个黑熊妈妈专家才知道台湾的黑熊还有几百只在中央山脉或各个山脉这边出出入入。也一样，台湾人宣布平埔族已经灭族了，已经汉化了，但是呢，这个江克州说，我明明就在埔里看到阿伯用格哈武语整整讲了三分钟，他说那三分钟对我的生命是这样的冲击，是我开始理解到台湾的平埔族的问题，这个议题呢是多么重要。台湾过去几十年来都在叫人家发财发财发财，到今天还在发财，发财的代价就是我们丢掉很多东西，我们丢掉生态，我们丢掉环境的干净，更严重的是我们把历史都丢掉了，都认为那些都没有价值啊。为了赚钱，我们把不应该丢掉的东西全部都丢掉了。所以从那个发现以后呢，我开始去探讨这些平埔族的问题，然后和陈以真这本书的这五个创作群的年轻人接触，访问他们。但是我在推广这些问题的过程里面碰到了更多的复杂的问题，就是我几乎等于在网站里面一天到晚要应付不同的观点、不同的误解和公开的质疑。这个质疑呢，不只是一般和罗朗客人的质疑啊，外省人也在质疑啊。更纳闷的是，高山原住民已经证明的原住民也质疑啊，啊，这些高山原住民还会讲台湾语、卢卡语、布农语、泰雅语的时候呢，平埔族你们搞什么平埔族？平埔族通通讲共和罗维亚了，当然还有这族，就是。官方认定的原住民想要否定官方还没有认定的原住民，他们还活在台湾好好的，但是他们认为呢，他们对这个平埔族要证明没兴趣。有一些高山原住民的阿嬷阿伯就讲说，他们以前经过我们部落都骂我们还啊，所以他们没有资格当还啊。然后更重要的是，很多平埔族的聚落已经信天主教、基督教了。老一辈的老人就讲，我们好不容易挣脱华纳的这个侮辱性的语言了，我们好好的信奉上帝就好了，搞什么平埔族运动？华哥的好朋友是天主教的里面的重要的长老呢，他就是被他家里全部孤立啊，连他儿女说，你爸爸你要弄那个干什么？你不弄人家还不知道我们是华纳，你这一弄啊，人家是把我们看的，那你就知道他们心理上那种受到伤害有多深了、啊。怕人家，怕汉人再看不起他们，怕汉人再叫他们是华纳，所以这些问题都接二连三来。这是当初他开始去做这个工作没有想到的事情。但是台湾社会也有很多开明的学者和开明的台湾人，他说，譬如成大考古学研究所的所长，台湾的名考古学家刘义昌教授就说了，你要了解什么叫平埔族，很简单呢、啊，你现在只要把台湾的东面和西面呢、啊，中央山脉的东面西面颠倒过来就好了，把它颠倒过来看呢、啊，平埔族就是台湾东岸的阿美族了，这样你懂了吗？台东现在还有十万个阿美族啊，台东花莲，因为为什么阿美族还能够维持十万人、十几万人？因为汉人进入到花东的脚步慢了两三百年，所以他们没有被汉化、啊、而西部平原的平埔族就是被汉化的阿美族了、啊，等于是类似这样的比喻啊。所以探讨这些曾经居住在西部平原、占据西部平原绝大多数的地方，后来被汉化讲霍洛威也平埔族，这段历史是多么重要的一件事情、啊、但是台湾人有真正去思考过这个问题，或者说他可能赞成这样的语言，但是他有真正去理解平埔族、平埔始祖到底有怎样的历史吗？他们经过怎么样的被殖民的过程，然后失去了自己的一些文化的特征呢、啊？研究这个东西是不是可以理解其他族群在台湾也可能面对的一个浩劫呢？这些都是台湾人应该去思考的问题啊。花哥提一个问题很简单就好，
如果中国共产党能够再存活几百年，他在新疆这样乱搞下去，不要说几百年，再一百年，还有新疆的维吾尔人，语言、历史通通被洗刷，通通被洗脑，维吾尔族就消失了。纵使轮廓上还有维吾尔族的脸，然后中国共产党如果再统治他一百年，只准他讲北京话，他维吾尔人、维吾尔人的语言、文化传统通通给你消灭掉。你空有那个外形，但是你还是维吾尔人嘛。所以研究台湾的频谱的问题有重要的意义，也就是以前我们在汉族大汉沙文主义大汉之下的小藩的一个遭遇呢，就值得我们去思考，更让我们去理解台湾历史里面用大汉的沙文主义思想去同化人家、去压制人家的过程。台湾的文化从来没有好好的做过反省啊，文化是经过不断的淘洗、反省、反省、检讨，再重新出发，才会找到一个真正的心灵的回家的路，还有文化真正的内涵啊。台湾文化四个字不是名词、专有名词或者是形容词，而是它实实在在存在的多元的一个现实啊。来，我讲慢的了。